怎么咳嗽这么厉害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最近可能咽炎犯了，总想咳。我看你最近皮肤也不太好。我最近看一个中医的养生节目说，咳嗽啊，还有皮肤不好，很可能是肺的问题。这肺还影响皮肤啊？那节目有没有说像我这总忍不住想咳的该怎么办啊？中医博大精深，秒懂养生指南，请权威专家为我们全方位解读吧。一，中医认为肺有什么功能呢？大家好，我是妙妙。大家好，我是谭博。那说完了心啊，我们还有一个再往下，那就到了肺啊。心肺总是跟心跟肺总是要连在一块的。对。那对于这个肺的功能，咱们中医是怎么去理解的呢？这个肺很有意思啊，肺是2个主要的肺叶，它把心脏给包围住啊，所以古代人认为它好像那个丞相，一个左丞相，一个右丞相啊，来辅佐这个君王来管理国家，所以叫肺为相父之官，治节出焉。那么一个是治理国家，还有个节也很重要。节呢就是要节制，因为有时候这个君王很任性呢，他需要怎么样相互有一个节制。所以为什么叫相父之官呢？相当然是指的丞相辅佐的意思。比如说我们平常下象棋里边它就有相嘛，对不对？那么父是指师傅，我们一般皇上多半都是从太子给选出来的啊。那一般在过去呢，太子就要跟他选一个老师，就叫太子太傅、太子少傅，所以这个傅是师傅的意思。所以丞相呢，他在管理国家这方面很有经验，他既是他的助手，又是他的老师。所以那么当然这个是讲的比较形象的了。那么肺的这个问题呢，它是主气的，从功能上来讲，它是呼吸主气，它的主要的。那我们整个人的这个循环系统，其实它包括了2个部分，一个是体循环，一个是肺循环。对，那么这个肺的这个作用很重要。假如说肺不工作了，其实心脏也就会停了。这个道理能明白，对不对？所以气是血之帅。虽然说心为君主之官，可是肺在这个功能上面，它就是有一定主导性的。所以说肺真的它的功能非常的重要，对，然后也很关键。但是肺的这个健康，我们又可以通过什么蛛丝马迹，然后来发现它，那肺这个然后好好保护它。对，这个肺就太多了，它涉及到我们中医讲的望闻问切的闻就听声音。声音从哪里发出来？主要是肺。这个人声音低弱无力，肺气不足啊。这个人如果说声音很洪亮，一个是中气足，当然同时他肺气也是足的啊。如果这个人声音嘶哑的，我们就要分析他可能不单是肺气不足，可能肺阴也不足。还有就是你看他走路以后他喘不喘啊？有些人走了以后就开始喘起来了，说明他怎么肺的功能是下降了。如果用现代医学来讲，会说是心肺功能不足，对，肺功能不好。对，所以肺它可以通过这样来观察。那么肺还可以通过什么来观察呢？肺主皮毛。我们可以看到，有时候我们拿脉还可以看到一个人的皮肤的状况，皮肤的状况也是跟肺有关系。所以皮肤比如说比较干燥不润泽，甚至会长一些斑，就有时候叫肌肤甲错，这个呢都是可能跟肺这个气不能够正常的帮助血液循环。因为气是引导血液走的，而且肺还有一个功能叫肺朝百脉，就我们所有的这个全身的那个血管呢，最后都要在那肺那里转一圈。现在我们从现代医学也是这样，就是肺循环。对，我们整个讲你要有一个氧的这种交换。对，这个是讲肺，它可以通过这样来观察。另外呢，肺开窍于鼻，所以这个人
鼻音比较重，有鼻炎，你也知道他肺气足不足。所以现在会说，呼吸系统的一些疾病，对，比如说你就容易鼻塞，容易流鼻涕，容易感冒，包括你过敏，其实也这个时候鼻炎，过敏性鼻炎啊，也其实跟你的肺功能是有关系的。那个疫情其实主要也还是肺不足啊，对，所以说啊，肺为相辅之官了啊，它是保护你的心脏，保护你的全身的，非常非常重要。2. 总是忍不住要咳嗽，该怎么办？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，我们身边啊，有些人平时他也没感冒，但总是时不时要干咳一下，要么就是特别爱清嗓子。当然我们也知道啊，咳嗽是一种自我保护的机制，但总这么咳也不是办法呀。谭教授，您来帮大伙看看这种情况我们该怎么办？这个干咳呢，分几种情况，像你刚刚说清嗓子，那它一定是有一些咽痒啊、咽干啊这些症状，所以它有时候可能是一个咽部的一个炎症。但是单纯的治疗咽炎呢，其实跟它是蛮常见的，它就治不好。为什么呢？它忽视了一个问题，它这个咽是归肺来管的，其实是一个呼吸道的问题。那么肺主气司呼吸，开窍于鼻，但是咽是它必经的通道。那么当这个外邪在这个地方损伤了肺的肺气或者肺阴的时候，就会出现这样的情况。像干咳的话呢，一般还伴有2种情况，一个是有痰，一个是没痰。一个呢，痰很少，痰很黏，咳不出来，所以他经常要在这个清嗓子，所以这个实际上是属于阴虚燥热的这种情况。而肺呢，它是一个比较娇嫩的一个脏器，又不能寒了，又不能热了，它是属于比较娇柔，对，要呵护一下，要呵护的。所以因此呢，像这个燥热之邪损伤了它以后呢，那我们就可能要采取一些方法，可能要滋润它，因为我们讲肺呢，喜润恶燥。那怎么来给它润一润？咱们平时有没有一些就是生活上或者饮食上有一些特别的推荐呢？因为它是热嘛，所以清热生津、润肺止咳，就是2个治法啊。那么这些呢，民间有很多这样的一些食疗的这种方子，比如说川贝炖雪梨，川贝是润肺的，雪梨呢既润肺又生津，还清热。我也经常在自己养生啊，到秋天的话经常会吃雪梨。第2个呢就是罗汉果炖猪肺啊，这是广东这边的一个。为什么呢？罗汉果它传说就是在罗佛山这里，当时这些高僧大德啊，他讲经说法以后，嗓子也会有一点干，然后他发现这个罗汉果这个东西啊，特别清润，能够润肺，能够生津，特别滋润。再加上猪肺这种以形补形的这种思路，2个搭配起来就是一个很好的一个食疗的方。另外还有呢，就是百合银耳莲子汤，这个在我们中国全国各地都比较盛行。百合颜色是白的，它的那个形状啊，跟肺比较接近，中医里边喜欢叫取向比类。您提到这个百合，我突然想到，其实有一个特别经典的，就是人参百合汤，它也是专门针对这种咳的问题来解决的。那这一种的话，就可能是比刚才要复杂一些，就是它可能既有阴虚，又有气虚，气阴两虚这种情况，用上人参配百合，既补气又补阴。那除了刚刚讲的这些人参百合，我记得谭教授您也曾经给我们分享过，比如说人参、沙参，还有这些气阴两虚的一些方子。比如说人参配上麦冬五味子，这是当时孙思邈在《千金药方》里面留下来的，叫生脉饮。这个在我们现在用的特别多，就是它能够治疗心肺里边的这个气阴两虚，心也可以，肺也可以。谢谢谭教授的一个分享啊。所以说，其实大家不要说觉得是干咳，然后嗓子痒而已，就把它给忽略了，还是要赶紧给我们娇嫩的这个肺多一点的呵护。那我们今天的养生妙谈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下期再见。